准备好了，对不对？你们都很棒哦。我们呢，要非常在这个温馨的毕业季里面，我们要跟我们的爸爸妈妈说什么啊？完成这个学前的教育，对不对？对。还有，我们还要谢谢我们所有一路成长、陪伴我们成长长大的人，对不对？有阿公阿嬷，还有什么叔叔阿姨，对不对？还有厨房妈妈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大家跟他大声的说一声，谢谢你，我爱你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还有住陪伴我们2年哦，甚至有3年的时光的后面的这些漂亮的老师，来，我们转过去，给我们 teacher say 什么？哇，你们好棒哦！ Pisco 妈咪呢，要祝福你们哦，上国小的时候可以越来越健康，学业越来越进步，好不好？好。来，好，我们请我们的所长颁发毕业证书给我们所有的小朋友。